日前，陈其贞、卢广仲、魏如萱等出席12月10日到11日在台北举办的台北梦想音乐节记者发布会。记者会上，到场艺人均头顶鹿角，还放飞气球，意味着放飞梦想。三、二、一，耶！正式释放梦想气球。此次音乐节将有70多位艺人参与演出，一直以无厘头著称的萌男卢广仲意外选为队长兼代言人。对此，卢广仲的回答依旧无厘头至极。对于当天的表演，他表示依旧会现场发挥。其实因为我表演都蛮就是比较即兴，然后希望当天就是可以有一个属于的，对，就是大部分还是在台上就是唱自己写的歌，然后让大家看看就是。我讲什么？对，就是希望大家可以来看着表演，然后我会尽力的表演，为大家这个带来这好听的音乐。对于现场有人表示将会穿着短裙并大胆露出内裤的抢人气，陈其贞表示自己在服装上向来都大相径庭，所以自己会把主要的精力放在音乐上。服装啊，我觉得我一向就是走一种就是音乐为主的路线。对，那既然男生已经想尽办法要就是抢镜头了，我想我就会。把我的主力放在 demo market， 对，因为这次就是在出道前，其实我有在垦丁的海边卖过我的 demo， 但是事隔这么多年，其实这中间一直也有时候会想要做这件事。